世界卫生组织统计啊，每一年因为 PM2.5，造成的死亡人数的话，总共每一年大概有880万到900万人，一年造成的死亡人数大概是武汉肺炎的大概10倍。那日本其实这几年呢，也是因为冬天呢雾霾很严重，日本会想说那怎么去对抗造成的问题，你知道吗？全世界目前因为新冠肺炎的死亡人数有多少？知道吗？200万人。但是每一年因为 PM2.5，造成的死亡人数的话，就是世界卫生组织统计啊，总共每一年大概有880万到900万人，一年造成的死亡人数大概是武汉肺炎的大概10倍。但是就是日本后来他们有一个产品，就是我在日本街道上看到人家就是有带，他们发现呢，空气中的这些 PM2.5大概是属于正离子，对，那他们发现呢，这些负离子跟会把空气中的粉尘就阻挡在外面。日本人想说，那如果他有办法有一个东西戴在身上，然后持续散发出负离子的话，可不可以有帮助？所以这几年不是都会就加装室内的空气滤清器，所以室外的话就变成没有这个办法解决，他们就一直改良，一直改良，一直改良，然后就变成就是身上看到的这个他们持续可以释放出负离子，然后负离子变成在周围空气造成屏障，它冲1个小时可以用大概30个小时。除了一般 PM2.5之外，像这二手烟啊这些问题，这个都有办法有效的改善。现在使用的卖的越来越好，例如像一开始从没有人知道到光是1年就多了70万的销量。那这一款不是日本的，日本的光是负离子只有60万，然后这个负离子到2000万，规格差很多。价格嘞？价格的话跟日本比很多，那我觉得它效果其实还蛮明显的。我上次戴这个空气清净机，有戴的时候，对于我们这种过敏的，然后包括容易鼻塞的，如果你是过敏的朋友，真的要戴。